下面我们根据刚才绘制的五角星来继续介绍线条的属性。那么下一个我们将要介绍的线条的属性呢，叫做 line join。大家通过这个名字也可以看出来，这个属性呢是来指定线条和线条相交的时候所呈现出来的形态。那么默认的值呢是 meter， 也就是永远呈现一个尖角的形状。除了 meter 这个值以外，大家呢可以指定这个属性为 bevel。也就是斜接的形式，或者是 round， 也就是圆角的形式。下面我们在程序里看看这三种不同的属性的区别。那么对于之前绘制的这个五角星，大家仔细观察可以看到，在边与边相交的地方，它永远呈现这样一个尖角。为了大家更加清晰地感受这个尖角，我把里面的小圆的半径呢调小一些。那么此时大家再看这个程序运行的结果，可以看到这个尖角变得更尖了，这就是 meter 的意思。如果我们在这个程序里不给 line join 这个属性值赋值的话，那么默认的呢就是 meter 的效果。当然了，我们可以加上一句话，写上 context.line join 等于 bevel， 这样我们相当于手动的让线与线之间相交后的效果呢是 bevel 的效果，也就是斜接的效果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所谓的斜接的效果就是这个样子，相当于线条的顶端不会延伸而形成一个角，而会自然的，就像我们用长条的纸带一样折叠下来形成的这样一个效果。最后我们可以尝试把这个 line join 改成是 round， 那么也就是圆角的效果，相信这个效果大家都非常能够想象，就是在线条相接的时候使用一个圆形光滑的过渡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无论是外面的这个尖锐的角，还是里面的这个相对舒缓一些的角，都变成了圆角的形式。我们现在回过头来再来研究一下 meter 这种 line join 的属性。当我们把它改成 meter 以后，我们尝试着把这个内圆改得再小一点，比如说是30。此时大家看一下这个程序的运行效果，会发现这个角没有延伸成一个尖角，而是采取了 bevel 的方式来显示，这是为什么呢？那么这个问题事实上就牵扯到了线条的另外一个属性，这个属性呢叫做 meter limit。 那么 meter limit 默认值是10，这个属性只有当 line join 是 meter 的时候才有效。 meter limit 是指什么呢？是指当我们使用 meter 作为线条和线条相接的方式时，所产生的内角和外角之间的距离的最大值。默认值是10，就代表这个最大值是10个像素，一旦超过了这个像素，就会使用 bevel 的方式来显示。那么刚才当我们把内圆改成30个像素的时候，形成的尖角就会非常的尖，内角和外角它们的长度就超过了这个 limit 10。下面我们可以尝试一下把这个 limit 值改大一点，比如说我们改成20，再来看看程序的运行效果。那可以看到此时这个尖角被正确的显示了出来。我们对着这个图形再来看一下 meter limit。 可能有的同学会认为 meter limit 是指这个白颜色的尖端到这个黑颜色的尖端的长度，那么事实上这个长度肯定远远大于20个像素。事实上 meter limit 不是这样计算的，它的计算的方式呢还比较复杂，我们简单的看一个示意图，大家根据这个图应该就很容易的理解 meter limit 是什么了。因为当产生 meter limit 的时候，一定是这个线条有一个宽度的，那么这个有宽度的线条中间的这根线是它实际画的这根线，是指这根线的尖角和这个有宽度的线条的外边缘形成的这个角，这两个角之间的长度是 meter limit。 其实我们在真正的绘图的时候挺难直接估计出这个 meter limit 的长短的，所以我们通常是根据经验值给一个值。 Converts 相当于给出了我们一个经验值是10这个像素，大家不妨呢就直接使用这个默认值。只有在极特别的情况下，大家需要表现非常尖锐的角的时候，才有可能修改这个 meter limit 的值。在这一小节里，我们使用上一节绘制的五角星，又向大家介绍了 line join 和 meter limit 这两个线条的属性。那么到此呢，我们也把所有的线条属性都介绍完了。相信大家综合使用这些知识，
能够更加随心所欲地画出自己喜欢的图形。